血是没啥问题了，就得等3天之后看报告再看了。那我俩回家干什么啊？那回啥家了？回不去了呗。宝宝，咋起这么早呢？你赶紧起吧。干啥呀？你今天领姐上医院啊？那咳嗽都小半年了，那时间长不中。等你回来再去呗。你领她去呗。去，我去。这我于姐为了咱们家庭的幸福得干事业，是不是啊？啊，今儿于姐要去河北啊，继续给你们考察服装。完了，你跟姐整好了啊，整立正的。必须。今天早上别吃饭了，一会儿领你上医院啊。上医院干啥去啊？领你去看看去，咳嗽多长时间了？等我回家我自己看。哎呀，赶紧走。我儿子，你姐不吃饭，你们得吃啊！来不及了，得早点去，还得抽血，去晚了估计抽不上。马上就好了，吃吧。大哥，你跟我们去呗，在家没啥事儿。去呗，赶紧给他好好看看，搁家总咳呗。抽烟抽的呗。回去你在家看住他，别让他抽烟了。呐，这回我看着点，现在抽的少了，一天1根2根的。1根2根的也不能抽了，别抽了，那玩意儿本来咳就咳嗽。不抽了。咱姐3大爱好：抽烟、喝酒、钓鱼。一下是烫头，回头把烟戒了我也抽。这个行。咱们先去怀柔这个医院检查一下啊，没啥大事就不用去市里。是不是最近天冷了，这停车位不好找啊？晃了半天，终于找到停车了。老弟，挂个号就50。那要专家号更贵。3楼呼吸内科。这用吗，老弟？是。好几个月了，对几个月呀？ 2、3个月吧。那抽个血，拍肺子是不是得拍个片儿？老弟还得抽血啊。咋的？你怕疼啊？啥也不是。大哥，你领他去2楼找抽血的地方啊！我要去一趟4楼，我上次胃镜跟病理还没拿呢。行，我领他去。慢性胃炎呐，这酒不能喝了。挂个号还得再去看看医生。还没排队呢，你这咋样啊？我这让我做皮试呢，做个青霉素皮试，完了要没事的话就得吃药。那你就坐去吧，我搁这等着。行，完事给我打电话啊。得排一会儿呢。我们小钱管这个叫失敏，真疼。医生还是那句话，一点酒都不能喝。结果出来了，这个出来了，拍片那个得3天呢。 3天呢。那先去看看这个血有没有问题啊！走吧。快点，也马上下班了。血是没啥问题了，就得等3天之后看报告再看了。那我俩回家干什么啊？那回啥家了？回不去了呗。我自己给钱吧，老弟。不用，没事，没问题。这3个是你的，管咳嗽的；这些全是我的，管胃的。就带你看病，老弟等一下必须啊。不用吃饭了，吃它就行了。我这是幽门螺旋杆菌，得调整2周，然后他说80%、90%的都能消灭掉。赶紧回家吃饭吧，你姐饿了。我都饿了，这早上不吃饭不更得饿？咋样啊？你姐看的？没啥事儿，那挺好。是不是抽烟抽的？有关系。大侄啊，这回你看着老妹儿，可一颗烟也别让她抽了。保证完成任务，30。那30你还得看着我老弟呢，一口酒不能让他喝了。这搁家能看着，这出去谁咋看呢？放心吧，这回不用看了，自己心里有数了，一口不喝了啊。你再喝酒，我就不是你闺女了。妈呀，那可不行。小米回不去，那我先回去呢。不着急，回去干啥去啊？家里边一大堆事儿呢。没事儿，你这2天呢，好好学习学习，好好拍拍视频，涨涨粉啊。